总是喉咙疼、喉咙干又痒，还痰多、咳嗽，吃了很多的药，症状还是反反复复，根本没有效果，可要提高警惕哦。如果是急性咽炎的话，它是因为细菌病毒感染引起的，滥吃药不仅没有效果，耽误了治疗，病毒侵害其他器官，可能会合并产生急性中耳炎、鼻窦炎、急性风湿热，严重的影响身体健康。所以日常生活记好这3招。一呢，家里可以备着医生也会用的药，比如咽舒合剂，它可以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，常用来治疗这个风热或者痰热引起的喉咙肿痛、咳嗽、痰多发热、口苦等症状。比如急慢性的咽炎扁桃体炎也能治，它里面不含激素，吸收快，老人小孩都能用，7天1疗程。第二呢，不要去清嗓子，把西瓜改成这咽口水。第三，每天早晨醒来或者是午睡醒来都要用盐水漱口。如果是患病了，可千万不要拖延希望大家早日康复。